为什么很多世界500强企业不惧怕离职的员工把自己的客户带走呢？因为他们在使用销售漏斗来管理公司的客户资源。那什么是销售漏斗呢？销售漏斗它是把潜在的客户的这个购买决策数据化以后分层化管理的一套管理系统。简单一点说它是通过5个漏斗把潜在的客户一点一点的推进最终形成签约客户的一套方法。那么举一个形象一点的例子那么销售漏斗它是根据顾客购买决策进行一个分层，然后针对不同的阶段给不同的处理方式。例如你第一次与顾客接触，那你们呢仅仅只是达成了这个初步的这个意向。那么第二次见面呢，你根据客户的这个描述帮他确定了一个需求。那么第3次见面呢，你根据客户的需求帮他制定了一个方案如果客户还满意的话，那么还有第4次见面的机会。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帮他做了一个详细的报价。那么第5次见面呢，客户想要与你讨价还价并商谈更多的一些细节。那么最后功夫不负有心人你终于用你的专业和诚意打动了客户第6次见面你们就顺利的达成了交易。那或许上面这个例子你听上去感觉有点夸张毕竟有的客户你第一次跟他谈就能够谈到价格有的时候能够谈到一些具体的合作细节，但是这都不影响客户购买的决策流程我们说这个方法非常适用于一些服务行业以及大额产品的销售策略毕竟多数时候客户很难马上做出决策，这中间就有很多的一些不确定性的一些因素有可能是因为客户还没有一个非买不可的理由，也有可能是客户觉得太贵了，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客户希望货比三家，当然还有可能是客户在等公司发了年终奖金再买，当然还有无数多的可能总之只要是客户没有付钱那他们都是我们的潜在客户。或许你会有这样的疑问就是销售漏斗的价值仅仅只是把我们的客户的购买决策进行一个分层吗？实际上分层仅仅只是第一步。当我们把销售漏斗的数据录入到 CRM 客户管理系统的时候我们发现有一些看似不起眼的信息就会成为公司的重要数据资产，而这些正是销售漏斗的核心。我们说销售漏斗的高明之处就在于通过可视化的数据发现销售人员的潜在问题，并对其进行一个指导。因为它要求每一位销售人员每一天要将客户的信息和购买决策要准确的录入并对应到销售漏斗的5个层面上。这样的好处是公司可以通过过程来量化结果，它让管理层可以在千里之外通过这些数据就能够清晰的掌握企业的销售情况，甚至可以通过这些数据来预测未来的一个销售额。其实从这个销售漏斗的好处来说不止上面这一种比方说公司还可以通过这样的方法用3流的人才创造1流的业绩。就比方说公司可以根据后台的数据找到那些优秀的销售冠军，让他们主要负责拿下客户的工作。就比方说当谈到方案谈到价格的时候就让他们出马，而其他的人呢只要负责客户的信息收集和需求确定的工作即可。这样的话可以大大的提升工作的效率使营销的过程更加的透明，更加的智能化。当然了，销售漏斗还能在某种程度上保护我们公司的数据和客户资产。公司再也不用担心个别员工会绑架公司的行为，即便员工跳槽离职，那么公司也不会担心客户资源被带走，这也大大降低了公司经营的一个风险。销售漏斗是一种通过过程管理结果的一种营销方法，它帮助公司通过管理每一位销售人员的工作过程，了解员工每天的工作情况，主要面对的问题有哪一些，以及公司需要配备怎样的资源来帮助一线的销售人员提高销售业绩。我们说今天的销售已经不是单枪匹马的时代了，而是一个数据的时代。任何一家企业都可以通过技术
把一些行为数据化，实现远程洞察客户，从而掌握市场的一个主动权。